假如你的家乡还能找到这种植物，那就不妨好好了解一下吧。它就是小三叶酸，又名黄花座浆草，是醋浆草科醋浆草属植物。它开着小黄花，根茎匍匐，叶极生，小叶3片到心形，硕果圆柱状，北柔毛，生于山坡草地、河谷沿岸等阴湿处。村里的老先生遇到就会挖点回来，清洗干净，去除多余的杂质，然后放入石臼捣烂成泥。你的家乡还有这种植物吗？